傳來法語問你是我的家屬吧，原來我已自那白浪之巔墮下，明明分開為何打這號碼，你可會很不解我怎不刪了他，我知不該但是不改，像某種流亡的愛，千里之外，聯繫還是依在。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後來煩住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私今世最後騷擾的人兒，只想是你。誰聯絡你？若我在某冰川遇難，然而教你苦痛亦算黑色浪漫，甜蜜那陣時關懷日子總講到大淚眼，誰料情感無常，這假設太簡單。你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後去牽絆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己。什麼時候我也可以做一個事情做30年？我看我能不能拍 vlog 拍30年。真的是咬牙跺脚，我操，不行，我一定要坚持。我有一天，我真的有人能看到我的作品。每个人都要爬一座山，你不爬，你儿子爬，你儿子爬不了，你孙子得爬，反正都得爬。爬山要找朋友，对吧？登山要找师傅。我们山顶见，各位。